我是古阿莫，今天要说一个一炮而红之后的故事。男主角是一个军人，他平常努力训练身体，培养战斗技巧，就是为了他今天第一次上战场时可以活下来。很快的，他们的队伍跟敌人展开火力交锋，然后男主角的队长光头男就被敌人射中了。子弹一般来说都只能射中主角的队友。此时男主角一个万夫莫敌的冲到前方，先打倒两个想抓光头男的敌人，然后再自己把光头男推入避弹坑里，准备带他逃跑。忽然男主角就也被射中了，但主角死了就没戏唱啦，加上他有穿防弹衣，于是他爬起来跟前来杀人的敌人叶问男开始打肉搏战。忽然男主角就插入了叶问男体内用刀，叶问男很震惊，他以为他一个人有特写镜头的出场是可以打十个的，没想到他随便就被男主角插入体内用刀，所以叶问男就死了。忽然光头男也死了，因为他中弹失血过多不治。而这一切所有发生的事情，就是男主角不顾死活的冲上去救队友的事，都刚好被附近的战地记者的摄影机录了下来，然后传回了国内。一时之间所有人都在关注此事，因此男主角跟他的战斗小队就变成战地英雄的回到国内接受表扬，各家新闻媒体争相邀约，而他们目前也正在各地巡回曝光，借此帮国军宣传。基本上每个军人都很值得表扬啦，应该啦，只是别的军人的战斗英姿没有被录影，所以没有影片给老百姓看，老百姓就很难想象战场上的军人付出了多少。总之男主角与他的队伍此时正被邀约坐着豪华轿车，准备去参加一场球赛的开幕仪式。你是不是不懂战争英雄跟球赛的开幕有什么关系？当然没什么直接的关系啊，这世界上没有关系却凑在一起的事太多了。海鲜烩饭听起来也没有加香菇，但其实里面有加香菇是一样的意思嘛。于是主角一群人就来球赛场地跟邀约他们的老板男见面啊。台面上老板男邀约他们的理由当然是说希望让更多人可以见识到战争英雄的真面目，顺便表扬他们。台面下当然就是想借着他们一时的风头来帮自己的球场增加关注度，关注度高球赛门票就会卖得好，他就能赚到很多钱。但一般人都不懂这些事，以为被邀约参加一些节目采访都很光荣，所以都特别喜欢无条件的参加，殊不知都是被人用来赚钱的工具而已啊。接着老板男当然不意外的借着战争英雄参与球赛的话题邀请记者来采访，那记者当然是要专业的问一下，根本就不可能讲实话给你听的问题，譬如你们在战场上都在干嘛，有什么具体作为啊。基本上这问题你觉得真的能告诉你吗？军事机密是凡人能知道的吗？所以男主角他们只能回答一些很场面的客套话，像是平常就是训练跟杀敌，想着为国争光之类的。又譬如记者还问你们平常都怎么休闲啊，男主角一听这问题就笑了，一群男人在军中见不到女朋友还能干嘛，当然就是打手枪发泄一下啊。可是这些话都不能讲嘛，大家只好随便讲一些自己平常可能是看书打电玩想家人之类的当作休闲，毕竟这种答案一般人听了才会觉得正常嘛。你想讲什么不重要啊，别人想听什么才重要啊。忽然在记者会上无聊的男主角看到旁边球场啦啦队的女主角长得很不错，所以就开始跟她眉来眼去，而女主角被人看觉得不能吃亏啊，因此她也用力的看回去。于是记者会结束后，男女主角就干脆一个一见钟情的马上交往，并开始摩擦生热，爱情总是说来就来。接着球赛开始前，男主角当然要先应付一下一些路人问的奇怪打招呼问题，譬如一些球员问他杀人是什么感觉啊，开枪是什么感觉啊，战场上感觉刺激好玩吗？这种问题男主角听了也是很无奈啊，你他妈觉得明白杀人的感觉很有趣吗？你他妈觉得上战场时可以用刺激好玩来形容吗？但他不能讲实话，因为这些渔民一定认为自己只是好奇且关心的提问，如果不认真回答他们就会说你很自大狂妄很自以为。所以男主角只好简单的说，开枪杀人可能就跟你们在球场上抢球时跟敌对撞在一起的感觉一样吧。路人一听若有所悟，这样你就知道回答别人一些你不想回答的问题时，你就给他们一些若有似无听着很玄的答案，他们就会以为自己很聪明的有所领悟，也不好意思再追问，追问了会搞得他们像笨蛋一样，他们才不会承认自己笨呢。哼，再来球场典礼开始了，大家竟然因为他们这次战争的影片刻意的放了国家的国旗，唱着国歌，想表现出所有人都有参与爱国这件事。而男主角虽然唱着歌，但他脑中其实想的是如果能跟女主角回家交配该有多好啊，但这种事不能说出来，毕竟当所有人都在做某一件事时你不做，他们就会觉得你叛逆，觉得你讨厌，这样怎么行，一定要让渔民相信他们这样唱国歌就真的很爱国啊。忽然男主角就湿了眼眶，因为他想到了战死的光头男，他发现这些渔民其实好像都不在意战死的人，只在意他们自己有没有表现出爱国的样子。之后球赛的开幕表演就开始了，男主角一群人也被找上台站着，他其实也不懂啊，他这样做是在干嘛？想想几天前他还在打仗，现在就忽然站在这边变小丑，让他很不习惯。重点是这样做也没比较多钱可以领。而等他回过神来时，表演已经结束，一些工作人员正在收拾舞台，然后觉得男主角一群人站在这很碍眼，所以很生气的叫他们赶快走开。而男主角的队友感觉对方讲话很瞧不起军人的样子，就跟他们发生了冲突。你懂的，一般人都觉得是他们在缴税养军队，所以没有觉得军人比较屌啊，你们只是我们的员工。还好女主角带着啦啦队妖艳贱货大军前来支援，帮
帮忙打圆场，顺利带着男主角一群人离开。接着球场的老板男把男主角跟他的长官找来，开了一个很便宜的价格，想要买他们这个战争故事的版权拍成电影。而长官男跟男主角听了都很生气，因为这听起来很羞辱人，如果便宜卖给你，是不是代表着我们战争的过程很廉价呢？有的东西的价值在于他的精神，与其把他们战争保卫国家的精神贱价卖出，搞得好像战争很贱一样，还不如不要卖。毕竟无价有两个意思，一个是零元，一个是无限大的钱。至少不卖的话，他们自己在心中能认为这个战争保卫国家的精神价值无限大嘛。所以最后男主角跟队友们决定结束这些莫名其妙的巡回活动，打算离开回去属于他们的战场。忽然男主角的姐姐跑来劝他退役，当兵很危险嘛，死了怎么办？但男主角觉得自己天生军人命，所以坚持要跟队友回战场。而男主角走前当然是要先跟女主角道别一下，说等我回来，故事就结束了。看完这个故事，你应该明白了一个伟大的道理吧，就是参加记者会就能得到男女朋友哦，呵呵。